现在讲一下这个配方的几个法则。第一，对号入座，这个大家都很清楚了，这个道理，就是应用经典方，特别是李老师的，还有就是经验方，包括这个胡老师啊，还有就是我的，与同学里边反复用的你们自己配的一些方，反复用的行之有效的方都可以。主要的药放在第一位，第二个是比例取向，就是根据这个病象来取。主要的药放在第一位，那就是君臣。辅助的或者为臣，或者为佐。关于比例取向，以象定数，比如说以卦定数，都是一样。这是用的很多的，而且这个也是看一个意义，它的根基牢不牢，它的这个灵感强不强，很重要的看比例取向，自然跟效果就联系起来了。其次，五行相生进行，它具有这个面积精卵是正动王，而实证而力结实，它引起的这个眩晕是一种正动王，都可以用。还是举例说吧，你比方看到眼睛有病，红红的眼睛的病，红色乙卦003，所以把眼睛的急性的症状，红肿痛热，或者是痛痒等等，就基本上就锁定003，根据情况前后再加其他元素比方这个肿瘤，我都说了很多了，肿块或者是咽性包块这种有三项的，也就是有根项的这种，就7就出来了嘛，720这个元素就出来了。比例取向这个是很重要，还有很多时候这个都可以。第三是辨证施治，又叫辨证论治，这是就是根据中医的理论基础，特别是这个拔纲辩证或者脏腑辩证来看待问题。又比方眼睛，他眼睛干涩，干开窍于目，是不是4就用上了？干涩同时有热004，干热重的。如果仅仅是肝血不足还干涩这种400比较好。你比方心脏，它心累，是不是一个心字就提示了？对应什么？离卦3，心累，那么3里补心气，进来了。你比方他出汗很多，是晚上出汗叫盗汗，通常是有心阴虚，同时也有心热。0300是我们经常用的030080再用260。这个地方为什么用3呢？汗为心液，所以我发给大家看就是关于五脏的系统。
这个要再看看，再熟悉。辩证施治它需要工具，我们可以用什么工具来？最好的是眼睛。古语望而知之为神，为神把望真放在第一位放在第一位。因为中医学的这个祖师们中医学历史上的这个泰斗一样的这个大师扁鹊、华佗都是精于望真的。我们这个在这个我学习中已经教给了大家一些关于望真断病的方法，特别是在这个远程的诊疗中是比较实用的。望诊中首推是舌象、舌诊。舌诊的基础大家应该是已经掌握了如果还不熟悉的话，不是很熟悉的可以再看看前不久才系统的发了。舌象就可以辨寒热，辨虚实。另外问诊是可以吧书面的问诊语音的这个问诊就可以的。还有听诊是可以的，听诊我们要对话，有时候应该要对话就可以看他气虚还是气盛，对不对？能看出很多问题，能够听出很多问题。你比方特别是喉咽的轻重要是特别明确这个人有没有元气，有没有中气，语音显示很准确的。第四个法则是君臣佐使这是中药学方面的一个重要的这个原则。君臣佐使就是我们在配方的时候要有主次这个轻重。在象数里边这个我们不必就是分得太细，把君数就是把主要的这么一个元素放在第一元。你比方肿瘤肿瘤很明显，我们就把720放在前面。如果是人体很虚，那么我们就把640不干肾的放在前边，把720放在后边。这个3个圆的话它是有区别的，中间放000，加强通经的这个作用加强能量的这个传递。又比方你治关节炎的时候，膝关节的炎症，它如果是冷得很厉害，它是冷痛寒重，皮肤也是凉的，你把650或者是65000放在前边，而把后边的放在后边一点可以如果它是一般性的疼痛，不是很凉你可以把370放前边然后再无形相生这样走。不管是中医辩证也好，按照中医辩证也好，按照这个象数这个比位取向配方也好，就有一个象数配方的进行这个一个原则，还有一个它这个原则是怎么样？就是它展开，就是象数配方的展开吧
般情况下多用五行相生，当然不绝对，我只是一般情况下五行相生。我自己就是这样一个思路。李老师他也是这样的，他的方法都是这样的。五行相生进行，它具有天然的活力性，